烈儿，你乃将门之后，萧家世代深受皇恩，先皇还将唯一的女儿许配给你，国师给你取名萧丽，给先皇女儿取名迎裳，为的就是让你们牢记当年的烈商之劫。北萧觊觎大千已久，我泱泱大千，断不可再出现山河破碎、圣主猎伤的犯国之耻，更希望你们带领众将征讨北萧，收复失地。为大秦开疆拓土，谨记。烈儿，谨记母亲教诲。萧烈，本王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只要你肯归顺北萧，我会将大秦国所有的土地全部分封于你，让你成为前王。报！林将军，陛下一天之内连续颁布了18道金牌，命您速速退兵回朝。不可能！萧烈哥哥，只恨伤儿是女儿身，不能陪你上阵杀敌。十二等。臣定不负陛下所托。待我踏破北萧王庭，收复中原之日，当以敌酋首级来拼，迎娶陛下。出发！萧烈哥哥，一定要平安凯旋。不可能！收复燕塞13州，夺回粮场，是我大秦上下100年来无数人的毕生夙愿。今13州已平，皇都梁城近在眼前，他怎么可能会让我退兵？杨成，你可知道，战场上动摇决心，就该致死。属下所言句句属实，若有半点欺瞒，甘愿领死。天子令！将军，女帝现已下旨，软禁了萧老夫人，还把当初支持您北伐的6王爷、张尚书，还有刘大学士一干人等全部革职查办。若您今日再进一步，还不退兵，他们几位即刻问斩。将军，天命在我，萧烈，你的北伐梦到头了。传令，退兵。谢陛下。陛下，门外萧将军求见。让他进来。臣参见陛下。来人，拖出去砍了。来人，拖出去砍了。陛下，陛下，万万不可！陛下，萧将军这些年征南庭、扫西凉，被陛下清除了好几个外族大患，还有当年萧将军身中9刀，仍然带着萧家军死守皇陵，这才使得皇权没有旁落。您都忘记了吗？还有七凤谷的那次，陛下，这有你说话的份儿吗？慢！怎么，陛下有命，你想公然抗旨不成？萧烈不惧死，只求陛下给臣一个杀臣的理由。理由？朕足足颁布了18道诏令，才堪堪将你召回。也就是说，你一共违抗了朕17道诏令，这算不算理由？陛下，
我根本就没收到前17道金牌令，况且战场局势瞬息万变，将在外，君命有所不受。要是我萧家军马上攻到梁都，天日洪残的人头近在眼前，天云13关收复在即，我大前中兴指日可待。可陛下却让我收兵，你是在怪朕？臣不敢。不敢？一个没脑子的莽夫，只会计较一城一池的得失。况且齐大人也告诫我，北萧乃游牧民族，天生骁勇善战。即便现在把他们打回去，用不了多久，他们便会死灰复燃。新仇加旧恨，到那时铁蹄踏破关山，我大前的子民又有多少死在他们的刀刃之下？这些你都不清楚吗？斩草要除根，这是臣用10几年沙场经验换来的。陛下，明鉴。哼，荒谬！朕看你就是只知道一人的得失，你想让整个大前的子民给你陪葬。萧令，朕念在你以前有功的份上，只要你交出兵权，朕可饶你不死。陛下，陛下莫不是怀疑萧烈有谋反之意？莫须有啊！你说什么？莫须有！这些年你的所作所为，每一桩每一件，都是在代天行道。如今世人只知萧烈，却无人知我云裳。朕可以断定，在将来的某一天，你萧家军会将朕身上的龙袍加在你萧烈的身上。萧烈，交出兵权。陛下，荣亲王等大臣求见。陛下，萧烈战功卓著，为大前立下汗马功劳，请陛下网开一面，不要被小人蒙了心智。望陛下明察秋毫。望陛下明察秋毫。原来是替这罪臣来求情的，荣亲王，朕看被迷了心智的人是你才对吧？邓翰林，你曾是朕的老师，你也认为朕做错了是吗？为君之当清贤臣，远小人，还望陛下莫要做出此等亲者痛、仇者快的荒唐之事。没想到这偌大的朝堂竟如此多萧烈的拥护。那好啊，这一字并肩王的罪，朕今天治定了。陛下，当真要治萧烈的罪？非治不可。那老臣便以死相见，求陛下不要做那亡国之君。不要，王爷！宋爷，是王爷。宋爷，都给朕住口！想用死要挟朕，朕不吃这套。邓翰林，你也要死谏。回馈之道，回馈呀！我大前江山将毁于你这昏君之手！大胆！来人，把这老匹夫一并砍了！不要，不要！萧烈，这兵权，你交还是不交？我交！陛下，这玩意儿真好看，臣也想要。哼，这可是能调动10万兵马的兵符，岂能轻易给你？陛下，好了好了，真拿你没办法。哎，记住，一定要帮朕保管好，切莫丢了。谢陛下。帅印也交出来吧。退下吧。
慢着，陛下，萧将军可是连续无视了您17个金牌诏令。如果仅仅是收回了兵权和将印，这惩罚未免太轻了点吧？依丞相看，有何高见？萧将军近些年恃宠而骄，完全没把陛下您放在眼里啊！臣认为，该将萧将军关入大理寺反省一段时间。可他毕竟有功于大秦，又是朕的未婚夫，这么做怕是不妥。正是因此，才更应该小惩大戒，让他多磨磨性子。日后你们成婚，免得再给你添些什么乱。来人，拿掉他的方天戟，卸掉他的雪渊甲，上枷锁镣铐，送往大理寺受审。遵旨。萧烈，你胆敢抗旨？陛下，您看他。一字并肩王，你是想造反吗？臣不敢。奉天承运，皇帝诏曰：一字并肩王萧烈好大喜功，不顾百姓死活，频繁发动战争，引得国库空虚，民怨沸腾。现革除萧烈一字并肩王之位，送往大理寺受刑问罪，以示惩戒，钦此。萧烈哥哥，你看怎么样？珊儿穿这身龙袍好看吗？好看。陛下穿什么都好看。今日朕要颁布当皇帝的第一道圣旨。萧烈哥哥，听旨。萧烈哥哥，你只管坐着听便好，你我之间无需遵守那些繁文缛节。来，坐这儿，坐。即日起，封萧烈为一字并肩王，外加天下兵马大元帅，与国同修。萧烈哥哥可以携带任何兵器面圣，谁都不许阻拦。从今天开始，整个大前没有砍萧王的刀，没有锁萧王的铐，更没有囚萧王的牢。钦此。臣领旨，谢恩。萧烈哥哥，希望你能好生反省，理解朕的良苦用心。从今天开始，整个大前没有砍萧王的刀，没有锁萧王的铐，更没有囚萧王的牢。一字并肩王，年仅18，风狼居胥，无数大前百姓唤你为天降紫微星的萧将军，竟会落入如此这般的田地啊！真是可悲可叹啊！现在的女帝只听我一个人说的话。就在刚才，她已经拟了圣旨，决定向北萧纳贡称臣，并且还要归还包含燕塞13关之内的所有土地。这些年你做的所有的一切事情，终归还是无劳之功啊！为什么？啊！当然是为了大钱啊！这些年你跟萧家军做了多少杀业，你自己不清楚吗？只有最大程度的规避战乱，才会实现真正意义上的太平盛世。规避战乱，规避战乱！你知不知道，你让一寸，那些蛮子就会得寸进尺，没有一人攻入大前，攻破城池，百姓怎么办？关我屁事儿！别说是几个城池的百姓，就算是10万、100万，在我戚谋眼里都不足挂齿。当前战局，我们应做的是保全皇室，保全自己，懂吗你？你罪该万死！
住手！小丽，你好大的胆子！小丽，你好大的胆子！云裳，住口！你不配叫朕的名字。本来朕顾念旧情，亲自前来，想着只要你服软认错，这件事这边既往不咎。可想呢，你居然冥顽不灵，殴打当朝丞相！齐大人，齐大人，齐大人，你怎么样？陛下，臣没事儿，可能是刚才臣说错话了，惹得萧将军不开心，这才……陛下千万不要怪他。齐大人，齐大人，你别下车！御医，快传御医！御医呢？齐大人，齐大人！哎呀，齐大人他怎么样？回禀陛下，方才萧将军踹出的这一脚，真可谓势大力沉呐！毕竟丞相大人乃是一介文人，怎么可能承受得住？现在他五脏六腑已受到伤害，而且十分的严重啊！大概怎么样才能把他治好？这说，陛下容禀，而今之计，恐怕只能以取血续命之法。简言之，就是以他人身上的鲜血换给丞相大人，从而得到保命。这好说。来人，给朕拉几个死囚过来。且慢！陛下有所不知啊，其实以这种方法对鲜血的要求十分苛刻，可不是随便找一个什么人用血就能够管得了用的。当务之急是要立刻找到一个虚5年、虚5月、虚5日、虚5时出生之人，因为只有他的血才能救得了丞相大人的命。他以前跟朕说过，他就是虚5年、虚5月、虚5时所生，就用他的血。是，陛下，陛下不可！萧将军护国有功，顿不该受此折辱。陛下这么做，怕是会让天下人寒心。看来朕平时还是太惯着你。来人，把这个贱婢一起拖出去杖毙！陛下，陛下，陛下，陛下且慢！陛下，切莫责罚小领导。小烈的血，任由陛下取用。双儿，萧烈哥哥，你怎么来了？萧烈哥哥，你猜商儿给你带什么了？啊？那，有了这块令牌，以后你就可以随时来皇宫找我了。好。你受伤了，来人，传御医，传御医！商儿，无碍的。不行，在战场上我说了不算，可现在是在盛京城内，商儿不能看着你流血。依你。这是商儿向国师求来的平安符。小烈哥哥，商儿希望你一生都平安顺遂。你磨磨蹭蹭的做什么？接着放血啊！陛下，不能再放了，再这样下去，萧大哥、萧将军会没命的。是啊，已经取了8碗血了，足够用了。他一个皮糙肉厚的武夫，放点血有什么关系？萧烈，朕念在你以往功绩的份上，特免去你牢狱之刑。有了这一次的经历，想必你也意识到自己的错误了。回去以后要守规蹈矩，莫要再惹朕生气了。行了，送他回去吧。是。赵御医，接下来该怎么做？接下来血已经凑齐了，就看微臣的吧。
哎，醒了，醒了，将军，将军。你们怎么都在这儿？边关不可一日无将，你们都在这儿，裴小蛮子会趁虚而入。你们担得起这责吗？将军，自从齐安那个小贼得了兵权之后，便开始对我们萧家军进行大规模整肃。他把所有的心腹都安插在了高层，我等都已被革去了职务。将军，这么多年，你带着我们萧家军一路讨贼杀敌，现在落得如此下场，兄弟们替你感到不值。前几日，您率领我们一路杀到了曾经的皇都梁城，那北萧王一路鸿才的人头就在眼前，看他所谓的女帝，却听信奸相谗言，一路下了18道金牌让您退兵。我等一共拦下了17道，唯独漏下了最后一道。如若不然，那整个中原早就已经收复了。齐代人100多年的夙愿，现在全部废于一旦，兄弟们恨了。如今女帝倒行逆施，公然向北萧称臣。如果我们再不做决断，将皆为鱼肉。将军，为了天下苍生，请早做决断呐！请将军早做决断。将军，你们是想让我谋反吗？属下看看，想我萧家满门忠烈，从无谋反之意。这种话以后不要再说，都退下。将军，退下！来，慢着点。陛下，您的腰可真软。就你嘴甜。哎，小心门槛。陛下，您的腰可真软。就你嘴甜。你醒了？你有完没完？齐大人受你一脚，差点去见了阎王，朕替你照顾他，替你赎罪，你倒还不乐意了？谢陛下。不就是放了区区几碗血，就变成了这副善妒模样？齐大人说的果然没错，你如今这个样子，确实不适合再带兵。还有，齐大人初到京城时无安身府邸，恰巧这个萧王府空着，朕便让他搬了过来。既然将军回来了，我也该给将军腾位置了。不用那么麻烦，萧将军，朕已经派人去给你修了一座新的府邸，你现在孑然一身，直接搬过去住即可。哦，对了，待你与朕成婚之后，你母亲萧夫人也一并安置去那里。我萧家的祠堂怎么安置？我萧家列祖列宗的灵位又如何安置？萧将军，实在是不好意思，都怪那些下人不长眼，把你父亲和祖宗的灵位当柴火给劈了。萧烈，干什么？齐大人都说了，是下人不小心。萧烈，子不教父之过，萧父已死，但萧夫人仍在世。你若再敢对齐大人不敬，萧烈，你信不信朕让你母亲带你受苦？朕不是这个意思。幻花凋落，寥寥一生。不就是几块牌子吗？你至于这样大惊小怪吗？朕找人再给你修几副金的，然后再修一座比以前更大的祠堂，不就好了吗？萧烈，朕的忍耐是有限的，给自己留一点尊严，不要再闹了。算了，陛下，萧将军在外征战多年，有点脾气很正常，我原谅他了。记住，你若再敢对齐大人不敬，休怪朕对你不客气。凡间被你我的自尊，繁花凋落，寥寥一心不记得。尽管谁的爱
属列祖，小烈无能，连你们最后的栖息地都被别人破坏。爹，你曾经让我好好辅佐云裳，可如今我真的累了，我累了。小李，你为何要把这送给你的东西全部都烧掉？小李，难道你还在生朕的气？你怎么跟个小孩子一样？朕日夜忧心国事，你非但不理解朕，还在这跟朕耍小孩子脾气。好，就算前几日是朕做的过分些，没有考虑到你的感受，现在朕向你道歉，如何？雷霆雨露皆是天恩，萧烈不敢求陛下道歉，只求陛下能让臣再看陈母一眼。这事好说，臣答应你。萧夫人如今就在大理寺，你别误会，朕本来已经把她安排进了宫中，可你却接连无视朕10几道金牌诏令，朕一时上火，所以才……陛下，您如此苛待萧将军，您难道不怕他寒心？闭嘴！小铃铛，你与萧烈都是朕儿时的玩伴，我们一起长大，他的脾气你应该也知道。所谓过刚易折，总之，这几件事磨一下他的性子，朕便会让他重掌帅役。到那时，朕自会迎他入宫，他会明白朕的良苦用心的。娘，怎么就死了呀？真晦气！灭天，夫人，住手！有！小李，你听我解释！我消你的命！听我解释！杀了他！杀了他！住手！萧烈，敢在大理寺外杀当朝丞相，你是要造反吗？不，你要是想杀齐大人，朕先杀了你！云裳，你知不知道我娘子？够了！萧夫人，是朕亲自派人送去大理寺的，与齐大人无关。你要是想杀他，就先杀朕。好。朕今日过来，本就是打算要把萧夫人重新接回新王府的。朕对你已经足够容忍了，你为何还要逼朕呢？看来，萧夫人还是要多关些时日才行。怎么样，齐大人，疼不疼？报！陛下，萧夫人，陛下说多关他一些时日。萧夫人她，陛下说多关他一些时日，你明白了吗？明白。
娘，烈儿从未忘记烈上之嫌，更不会忘记国家仇恨。但继续辅佐女帝与她成婚这些事，孩儿恐怕没法做到了，还望娘亲原谅。小烈，找你半天，你倒有心情在这晒太阳？你知不知道，齐大人都被你吓到了，他现在都不陪朕出游，生怕遇到你这个疯子。好了好了，算算时间，你回来也有4、5天了吧？朕答应过你，待你回来以后会与你成婚。等你伤势完全恢复，朕自会履行诺言。陛下，臣有本要奏。不好了，陛下，骑象坠马了！什么？快带朕去！陛下，你的奏折朕准了，算是这段时间对你冷落的补偿。快！哎呀，齐大人！哎，家国大业，儿女情长，这些困了萧烈20多年的枷锁，终于可以卸下了。不好了，陛下，大事不好了，陛下，北前大军又打进来了。你说什么？北前王耶律洪才御驾亲征，一夜之间接连破了虎牢关和玉门关，如今正向着京城杀来呀！欺人太甚，他们简直欺人太甚！朕已将叶塞13关全部交还给他们，甚至还向他们称臣纳贡。都这样了，他们还不满足吗？你们谁愿挂帅替朕出兵讨贼？都哑巴了吗？臣愿挂帅出城杀敌。好，关键时刻还得是齐大人。来人，拟旨，现册封齐安为兵马大元帅，统帅3军。臣定不负陛下厚望，反正老子手里有萧家军，既然他萧烈能杀到北萧的大本营，我为什么不能？让我进去！快让我进去！谁在大殿外吵吵，成何体统？回禀陛下，来者正是萧烈曾经的先锋杨成，他是来替萧烈求情的，近几日一直都在宫外候着。宣他进来。是。宣杨成觐见。陛下，萧将军是无辜的，他不应该被这么对待，求陛下明鉴。朕做什么事，用不着你一介武夫来教吧？够了！红口白牙就想替他求情，你简直是可笑至极啊！不过，若你能跟随齐大人一路北伐讨贼，平定乱局的话，朕或许可以对他网开一面。怎么，杨先锋不肯吗？经过多年的等待与蛰伏，齐安终于得偿所愿，取代萧烈，成为大前历史上第一个身兼宰相与兵马大元帅的顶级权臣。一人之下，万人之上。同时，他也开始了平定北萧、收复失地的征程。未曾想到的是，仅仅第一战，齐安便在盘龙关外折损了将近2万兵，帅旗被夺，铩羽而归。杨成，你们耍我是吧？都说你们萧家军个个英勇善战，有以一当十的本领，可现在呢？帅旗都保不住了，要你们有什么用？若不是轻敌冒进，又怎会如此？怪我！杨成，你来之前怎么跟陛下保证的？如果不能摆平这烂摊子，萧烈他死定了！不服气是吧？好，本帅再给你一次证明自己的机会，2日拿下盘龙关。如若不能，提头来见。2日？你知不知道盘龙关易守难攻？别说2日，就算半个月。凶险是吧？如果做不到，
我这就启禀陛下，萧烈亲随，记恨陛下，违抗军令。我让陛下先杀了萧老。好，2日之内。1日之内，若攻不下盘龙关，你杨成提头来见本帅，还有你的萧家军，有一个算一个，全部赐死。大哥，那家伙他疯了，他根本就不懂打仗。1日之内攻破盘龙关，这谁能做得到？眼下只有尽快收复失地，才能让陛下履行诺言，救出将军。当下之局，唯有一战。萧家军众将有，随我破关。是，有。将军，北萧军贪心不足，再次犯我大前边境。如今齐安挂帅平乱，杨成为了替您向女帝求情，甘愿做了齐安的先锋，答应1日之内攻克盘龙关。这个杨成简直是胡闹！齐安狼子野心，视人命于侮辱。希望杨成能按信上所说，不要为了我而轻敌冒进。杨成，你不在外御关破敌，回营中做甚？你什么意思？造反吗？盘龙关已破，此乃完颜烈项上人头。萧烈手底下的这些人，当真无愧于虎狼之师的称号。只不过你们越厉害，我就越睡不着啊！萧家军若不能为我所用，日后必成大祸。杨先锋果然厉害啊！不出半日，便收复了盘龙关，还取了那完颜烈的项上人头。来人，给杨先锋赐座。现在还不是喝酒的时候，趁敌军溃败，齐元帅理当乘胜追击，收复岳灵关。我怎么用兵，用不着你教吧？既然杨先锋如此着急，那就按你说的来。我命你率萧家军即刻收复叶灵关。我萧家军刚刚结束战斗，人困马乏，不宜再动。齐元帅何不用其他兵马？再说一遍，本帅如何用兵，不需要你教。杨成，你又想违抗军令不成？你的萧将军可就末将不敢，那就按我说的去做。杨成啊杨成，若是不让你吃点苦头，你怕是真不知道这阵前究竟是谁说了算。大哥，萧将军的气，萧将军怎么说？大哥叫我们不要轻敌冒进。大哥，您是该听萧将军的，我又何尝不知道？可军令如山，若我现在抗命，奸相定钉子做文章，到时候救大哥便是遥遥无期，恐怕还会连累我萧家军。开城门！呀，这不是杨先锋吗？杨先锋果然厉害，短短1日，竟连取回了已被攻陷的盘龙关和叶灵关。杨先锋当真是骁勇无双啊！快开城门，让我等进去再说。不是我不开，只因杨先锋你曾说过，敌军溃败之际，理当乘胜追击，故此，我命你率萧家军即刻动身，直取将门关。奸相，你耍我们是吧？
1日之内，杨先锋率我等连破2关，所有人滴水未进。现在你连歇脚的时间都不给我们，你还有没有人性？哪里来的泼皮？这有你说话的份儿吗？先生，你说，杨先锋，咱们来玩个游戏吧。规则很简单，你和你带领的萧家军只有一方能进城，具体是哪一方，你自己来决定。我就不信了，你萧烈的手下当真就没一个不怕死的。郭同，带弟兄们先进城。我等不愿苟且，愿与杨先锋共存亡。愿与杨先锋共存亡。孩子，咱们快点走吧。北萧军这几日连破13城，势如破竹，如今就要兵临城下，现在不走，恐怕就来不及了。哎，罗先生，你刚刚说北萧军连破13城，这怎么可能呢？萧家军还在驻守边关呢。齐安命杨先锋以及萧家军连战数日，不曾休息，直到体力耗尽，死在了北萧军刀下，尸骨无存啊！听说那些北萧军还要当着全城的百姓扒光女帝的衣服，让她游街示众，复刻当年圣祖皇帝的猎伤之耻。老夫年少时就见证了圣祖猎伤，谁知临了，又要面对这屈辱的场面。你看，路上这些披麻戴孝的百姓，他们全都是为了祭奠战死的杨先锋以及上万名萧家军，希望他们下辈子不要再摊上这样一位昏庸的帝王了。听西凉，扫南荒，为国征战，从无怨言。我萧烈对不起你们，这难道就是保家卫国的下场？天人昭昭，军长，你对不起浴血的萧家军，你不配拥有这样一支军队。大权自此再无萧烈。瞧瞧你做的好事，3天，才3天时间就被击破10座城池，你率10万大军迎战敌方1万，还被打得溃不成军。齐丞相，你该当何罪啊？陛下，是不能全怪臣啊，臣的战术安排绝对没有任何问题，是萧家军故意陷害我，他们不听我的战术安排，才搞成了这个样子。萧家军，不对，萧烈，让他出兵，
一定没问题的。传朕旨意，宣萧烈进宫，重掌帅印。只要他能度过这次危机，过去种种，朕都可以既往不咎。遵旨。快去啊！启奏陛下，陛下。萧烈，朕就知道你会来。陛下。萧烈呢？怎么是你？陛下，萧烈分明就是恃宠而骄，不把您的命令放在眼里。你给朕闭嘴！罢了，既然他不想来，朕便亲自去请，也算是给他一个台阶下。不是啊，陛下，萧将军前日就已经离京了。你说什么？陛下，这究竟怎么回事？启禀陛下，前几日萧将军给您呈上的便是返乡离京的奏书，您也亲口答允了的。你胡说八道！朕何时批准过萧烈离京返乡？你好大的狗胆，你竟然敢欺君！奴才不敢，奴才刚刚所说的一切句句属实。这就是萧将军辞官的奏书，请陛下明鉴。不可能，这不可能！马上就到我二人的大婚之日，他不可能丢下朕一走了之。更何况，朕也从未见过他给朕的这个奏折，又谈何准奏？难道是那天？臣有本要走。不好了，陛下！骑象坠马了！什么？快带朕去！陛下，你的奏折朕准了，算是这段时间对你冷落的补偿。不会的，不会的，萧烈他那么爱朕，一定不可能独自一人离京的。朕明白了，一定是他还在生朕的气，所以故意躲着朕，不见朕的，对不对？陛下，臣早就说过，萧烈这种人恃宠而骄，您都亲自来找他了，他竟然还躲着不见你，当真是活得不耐烦了。传朕旨意，全城搜寻萧烈，就算是掘地3尺，也要给朕找到他的藏身之处。遵旨。兵临城下，还要玩什么欲擒故纵？非要让朕难堪？你非要朕向你低头，对吗？等找到你，看朕怎么收拾陛下，怎么样？有萧烈的消息了吗？还没有。奴婢想提醒您，该用膳了。拿回去吧，朕没胃口。可是萧将军走了2日，您已经2日没有用膳了，再这样下去，您身体会垮的。都已经2天了吗？不行，朕要去找萧烈。陛下，陛下，陛下！现在已经子时了，您上哪儿去找萧将军？不如明日我们……陛下，陛下，您看我给你带什么好东西了？这可是臣特意派人带的人参果，十分稀奇的东西。陛下，陛下，陛下！萧烈，秦霜，给朕出来！萧烈一定被你们萧家军的人给藏起来了。谁呀？吵吵嚷嚷的！陛下，秦霜人呢？给朕叫出来！早在几日前，秦大人就已经携家眷告老还乡了。混蛋！哼！谁他娘的在找人清梦？曹民，拜见陛下。
起来吧。这问你，萧烈在哪？如果草民没有记错的话，陛下已经将萧将军革职查办了。一个罪臣的去处，又何劳陛下操心？这问你，萧烈在哪儿？陛下，您都不知道他去哪了，我一个属下又怎么会知道呢？你是他在萧家军里最信得过的几个兄弟之一，你怎会不知道他在哪？陛下，您忘记了吗？上次我们几个去探问萧将军之后，您就公布圣旨，让我们萧家军所有人不可靠近萧将军半步。您现在找我要人，未免太荒唐了吧？寒舍简陋，招待不周，告退。陛下，这里是相府，萧将军怎么可能在这儿了？陛下，你也看了，这里真没有萧将军。让开！怎么才回来？咱们不是说好了，只让奴家……老爷，不是说今晚只让奴家一个人伺候您吗？怎么还带了个大妈过来？你这个不长眼的贱婢，胆敢在陛下面前胡言乱语，是活得不耐烦了是吧？陛下，陛下饶命！陛下饶命！齐大人，你来给朕解释解释，这究竟怎么回事？陛下，朕告诫过你，这是萧烈的房间，除了朕和萧老夫人之外，不得有任何女人踏进一步。陛下，其实你为何要把朕的话当耳旁风？殿下，殿下，你在找什么呀？你不能随便进出这儿。萧烈哥哥不让珊儿进你的房间里，莫不是你的房间里有别的女人？哎，珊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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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别翻了，你这样会遭到别人的非议的。何人敢非议？珊儿可是整个萧王府未来的女主人，你我二人更是早早就立下了婚约。若是有人敢嚼舌根，你看本殿下拔不拔了他的舌头？好，萧烈哥哥，能不能答应珊儿一件事情？你且说来听听。你的房间除了萧夫人，还有珊儿以外，不许再进别的女人。萧烈谨遵懿旨。陛下，都怪微臣管教不严，让此等下人进入厢房，还请陛下息怒。此贱婢言行放荡，污了萧王府的清誉。来人，拖出去喂狗！陛下，快把这贱婢带走！陛下饶命啊！陛下！齐大人，这就是你一直拦着朕，不让朕进来的原因。冤枉啊，陛下！臣这个年纪，血气方刚，您一定是能理解朕的吧？臣发誓，心里只挂记着陛下。搬出去，并且把房间里的所有东西恢复成之前的样子。搬出去？陛下，相府是臣的家，您让臣搬哪儿去？这里是萧王府，从前是，现在是，将来也是，这是什么都改变不了的事实，你明白吗？可是陛下，萧烈他已经离你而去了呀！你给朕闭嘴！萧烈他不会离开朕的，朕与他有婚约，这是谁都改变不了的事实，改变不了。这个东西，你哪来的？这个东西，你哪来的？陛下，其实这位你哪来的？萧将军回朝受审时，拉着大殿的。他给朕说过，在他踏破北萧王庭那日，便会取着敌军的首级来取朕。难道这是朕错了吗？陛下，您是君临天下的女帝，
那萧烈功高盖主，不及时杀掉他的嚣张气焰，他和他的萧家军迟早有一天会反的。他不会。陛下，恕微臣斗胆的提醒你一下，萧烈他已经走了，他不会再回来了。你也是时候该往前看了。他一定会回来的。他这么爱朕，只要朕跟他服软，他一定还会回到朕的身边，把萧王府内的所有东西全部恢复成原来的样子。陛下，陛下。萧烈哥哥，对不起，是朕被人蒙蔽了双眼，才把你伤害成那个样子。可朕爱的人，从始至终都只有你一个。你到底在哪？生儿好想你。对啊，朕怎么连这么重要的事都忘了？萧老夫人年老体弱，不便舟车劳顿，想必她肯定知道萧烈的藏身之处。快，备车！去大理寺，朕要去见萧老夫人。愣着干什么？敢问陛下，您刚才说的萧老夫人指的是哪一个？当然是萧烈的母亲。整个大秦除了她以外，又有哪位萧老夫人有资格让朕亲自去见？您现在要去大理寺，没办法见到萧老夫人。什么意思？吞吞吐吐的，有话快讲啊！萧老夫人已经不在人世了。你说什么？原来萧老夫人已经去世，怪不得萧烈他会走得那么干脆。为什么这么重要的事你不跟朕讲？朕若是知道你母亲离世，无论如何都不会那样对你。臣有本要走。不好了，陛下，骑象坠马了！什么？快带朕去！陛下，你的奏折朕准了，算是这段时间对你冷落的补偿。快，还有齐大人！陛下，陛下，您乃万金之躯，怎可对一个罪臣之母下跪？臣万万使不得呀！为什么会这样？萧夫人，对不起，朕从来没有想过让你死。究竟发生了什么？殿下，这个呀，是我们萧家的传家宝，传女不传男。想当年还是我婆婆亲手交给我的，现在我把它转交给你，带上它，你就是我们萧家的女主人，还希望殿下不要嫌弃。珊儿怎么可能会嫌弃呢？哎呀，这个烈儿啊，虽说比你年长1岁，但是他常年在军营跟那些糙汉子在一起，也不会疼人。这日后如果他有什么惹你不高兴的地方，殿下你可千万不要跟他一般计较。萧夫人，您就放心吧，我跟萧烈哥哥好着呢。萧烈哥哥这辈子都不会让我不高兴，我这辈子也不会让萧烈哥哥受任何委屈。萧夫人，您就放心吧，我跟萧烈哥哥好着呢。萧烈哥哥这辈子都不会让我不高兴，我这辈子也不会让萧烈哥哥受任何委屈。好，你能这么说，那我就放心了。对了，这个呀，是我这段时间给你织的婚服，虽然算不上多么精美，但也是实实在在用了心的。不，这很精美，珊儿很喜欢。等珊儿跟萧烈哥哥成婚那日，我一定穿上这件婚服。希望我有幸能活到那一天吧。萧夫人，您一定会长命百岁的。还叫萧夫人呢？娘。好。萧烈哥哥，难道你是因为这个才不辞而别的吗？朕真的不知道，对不起。陛下，死者已矣，
还请保重龙体。萧夫人是怎么死的？我不知道。萧夫人死在大理寺，当时你也在这，你现在跟着说你不知道？齐安，你可知欺君是什么罪名？朕问你，萧夫人究竟是怎么死的？萧夫人是羞愧之下自杀的。你胡说！臣说的句句属实，若有半句虚言，甘愿领死。萧夫人为何会自杀？这没道理啊！萧夫人平时养尊处优惯了，突然有一天被关入大理寺，她受不了这种落差，所以才……说按照你这样所说，萧夫人乃是自杀，为何萧烈要一而再的置你于死地？说按照你这样所说，萧夫人乃是自杀，为何萧烈要一而再的置你于死地？萧将军悲痛至极，做出什么事都不能用常理来判断，望陛下明鉴。陛下，当时我等也在现场，齐大人所言句句属实。是啊，陛下，当时萧烈不由分说，便将所有火气全部撒在齐大人头上，我们拦都拦不住。如果你让朕知道这件事与你有关系，朕定将你五马分尸。还有，限你3日内找到萧烈的下落，请他回宫。3日？有问题吗？没有。冯川，我限你3日之内找到萧烈，是，并把他的人头带回来。大人，陛下不是说要把萧烈请回宫吗？我说要把萧烈人头带回来，你明白了吗？明白了，明白了。滚吧。是。萧烈。想回宫，下辈子。大哥，你看到我孩子了吗？失踪了，失踪了，失踪了！短短7天不到，曾经被誉为塞下小江南的云阳郡，就变成了如今这般模样。云少，你有看到？这都是你的子民。水仙姐姐又来失踪了！水仙姐姐又来失踪了！大家不要急啊，一个一个来。怎么会是他？怎么会是他？敢独闯我北条军营，暗杀我营主帅，是萧烈派你来的吧？大事不好了，公主，粮仓着火了！你使诈！快救火！大哥，咋了？咱们今天收获可真不小，把北乡蛮子粮草烧了个精光。哎呀，没想到耶律红颜的实力确实如别人所说，不输他哥哥耶律洪才。这个女人日后一定会成为我们收复北萧的一大阻碍。哎，走走。王先生，麻烦您了。失踪了，失踪了！失踪了，失踪了！大家不要急啊，一个一个来。谢谢。谢谢。来，好心人，麻烦你了。喂，你一直盯着我干什么？我只是好奇，堂堂北萧的小公主，怎么会沦落至此，做这种事？你不是也一样吗？
御统三军的一字并肩王，拥有大前军神之称的萧王爷，现在也落得这副德行，跟乞丐无二，当真是世事难料啊！这些灾民都是你救的？以我现在的能力，最多只能让他们饿不死，仅此而已。北萧王庭小公主竟然来救一帮因为战争而流离失所的大前灾民，你到底是善良还是虚伪？你到底是善良还是虚伪？还是你耶律公主良心发现，来给这些灾民赎罪的？我母亲是云阳郡生人，当年被我父王掳了去，做了妃子。在耶律洪才他们眼里，我血统不纯，是个需要时刻提防的外人。在你们眼里，我又是个人人得而诛之的北萧蛮子。忘了提醒你们，前几日屠了云阳郡的人，根本就不是北萧军，而是你们大前的军队。你什么意思？不光如此，除了云阳郡，包括黄狼关、临渊城、赤峰岭这些地方被屠城，都是出自你们大前军队的手笔。所以萧烈，你现在告诉我，需要向这些无辜百姓赔罪的人究竟是谁？需要向这些无辜百姓赔罪的人究竟是谁？不可能，不可能！你别忘了，你们大前这次派兵出征的是宰相齐安，在这位宰相的眼里，所谓的百姓不过就是一堆不值钱的烂肉罢了。杨成和他带来了萧家军阵亡之后，齐安的军队节节败退，在弃城逃跑的路上，他为了向女帝有个交代，不惜杀粮冒功，还屠了自己人的城，转头又把脏水泼到了我们北萧军的身上。你们大前有死良将，亡国可待呀！娘，您临终前一再嘱咐我，不要让战火殃及云阳郡。女儿无能，没能完成你的遗愿，希望你在九泉之下，不要怪我。你这是做什么？这里曾经是我娘的家，我姥姥、姥爷、舅父、舅母都住在这儿，现在没了。说起来还真是可惜，要不是你们那位大前女帝昏庸到了一定的程度，接连下了18道金牌诏书，命你班师回朝，现在的大前恐怕早就已经完成了大一统的千秋霸业，天下已定了。恐怕现在的大前早已经完成了大一统的千秋霸业，天下已定。说什么大一统啊，不过是一场黄粱美梦罢了。所以你就变得如此颓废，自甘堕落，对吗？在我眼里，萧烈是萧家军的信仰，更是整个大前的军火。不过现在看来，居然如此的不堪一击。我红颜虽同样遭人排挤，被赶出了北萧，但我从未想过认输。你们中原有句话叫道不同不相为谋，所以你我二人就此别过。巧儿，走。还有票吧？这个是您的。天啊！一夜之间，他的头发居然全白了。国之将亡，殚精竭虑，白几根头发又算得了什么？那好，看来你已经恢复的差不多了。可惜能力有限，没办法兼济天下。可你的能力不止于此。来，大家都来领物资。来，拿米。
军的要派，难道是云商？外面着火了！着火了！哎，老乡，发生什么事了？肖先生，方才有黑衣人冲进营地，不仅杀光了所有人，临走前还放了一把火。哥哥去救你娘。别放心，姐姐会和哥哥一起带你娘出来的。好点吗？苦果见善，休息一会儿吧。休息。你快去救他们吧。云商，你为什么要如此小便？陛下，这些是大臣们关于应对北萧再次来犯的奏折。为何最近多出如此数量的奏折？这些奏折以往都是萧将军一手处理的，如今萧将军不在，所以拿起来，拿起来。这才过去多长时间，那些北萧蛮子就已连破16座城、16座关，无数百姓流离失所。前线那些战士都是饭桶吗？前线那些战士都是饭桶吗？恐是三军失了主心骨，自然便失了战意。那现在朕又该当如何？朕的大前还有多少城池和兵马，让那些蛮夷如此糟践？事关国事，奴婢不敢多言。但说无妨。陛下，北萧再次来犯，齐大人挂帅出征，不消3日便被那些敌军打得丢盔卸甲，可他却丝毫没有重新前往前线的意思。咱们大前立国100余年，还从未有过主帅不在阵前，反倒稳坐朝堂的先例。传齐安，朕倒要看看朕亲自册封的这位三军统帅，究竟在搞什么名堂？陛下，陛下，陛下！齐安，你身为当朝丞相，外加三军统帅，慌慌张张，你像什么样子？陛下，只因臣获取到了重大的消息，想第一时间禀报陛下，这才冲撞了陛下，还请陛下有话直说。微臣已经查探到了萧烈的藏身之处。你说什么？此事干系重大，臣不敢妄言。他在哪儿？云阳郡下属的石桥村。石桥村？去石桥村。陛下，臣还有一事要做。去石桥村。陛下，臣还有一事要做。萧烈把我派去的人全都杀了。不可能，萧烈他不会干出这样的事情来。陛下，都什么时候了，你还相信他？臣用脑袋担保，他把我派去请他回宫的羽林军全都杀了。如有半句虚言，臣甘愿领死。萧烈，你当真如此绝情无义，连朕的颜面都不顾了吗？陛下，萧烈这种行为无异于造反啊！若是不杀他，大前恐永无安宁之日。传旨，派1万羽林军前往云阳郡，堵住所有关口。萧烈，朕倒要看看你究竟想干什么。遵旨。陛下，陛下，萧大哥忠肝义胆，断不可能做出残害同僚这等卑劣之事，一定有什么误会。
你又在萧镇做事是吗？奴婢不敢。不敢？你恨不得插手萧烈每一件事情。朕若不是看着你从小跟朕一起长大的份上，就凭你今日说的这些所有的话，你10个脑袋都不够给朕砍的。奴婢知罪。既然知罪，那就去宗人府领罚反省去吧。奴婢领罚。这乱世下的人命，当真是脆弱不堪。对不起，是我害了他。起来。通过这件事情，我也想明白了。无论是北萧，亦或是大前，必须要有一方统一天下，否则的话，将会有更多的无辜百姓饱受这战争之乱之苦。公主殿下，不好了！公主殿下，何事如此惊慌？不知道从哪儿来了一堆士兵，把通关要道全都堵住了。现在就是阴苍蝇也难以进出啊！我要看见了。萧烈哥哥，萧烈哥哥，难怪萧将军如此无情，还杀了朕派去的那么多人。原来早就在外面有了新的想好。朕这些年的等待和誓言，终究是错付。你在说什么？说什么？朕担心你的安危，整整3日几乎从未合过眼，还专程派人四处寻你。可你呢，却在此和这个女人与间幽会。萧烈，戏弄人的感觉很好受是吗？朕这些日的不眠不休，就是为了让你们这对奸夫淫妇当众给人羞辱的，对吗？到处找我，还是到处杀我？即便你想杀我，你冲我萧烈一人来便是，你为何还要派兵放火杀害灾民？他们都是你的子民，他们是无辜的，你知不知道？杀灾民？他们这都是你造的孽。陛下，这罪臣故意倒打一耙，哼，明明是您请他来进宫的，可现在他竟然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倒打一耙，颠倒黑白。您看看，这些所谓的灾民，定然是他请来演戏的，来捉弄您的陛下。萧烈，你还有何话可讲？萧烈，你还有何话可讲？大前女帝，区区一个前尘小人就能把你耍得团团转，你还有什么脸做一国之君？住口！你算是个什么东西，也敢在朕的面前鼓唇弄舌，非要朕亲眼看着你们这对狗男女在光天化日之下行苟且之事才敢承认是吗？萧烈，是真的对你太失望了。朕原本想着豁去朕的这张君主脸面，亲自登门向你道歉，可你呢，却一而再再而三当众打朕的脸。事到如今，你还有什么话可讲？草民无话可说。你当然无话可说。像你这种见异思迁、人前一套背后一套的龌龊之人，只会让朕觉得恶心。你母亲萧夫人之事，朕已全部知道，她乃自杀，与旁人无有。更何况，朕在得知此事当日，已经亲自追封她为1品诰命夫人，这是何等的荣耀啊！数百年来，你放眼整个大前，得此殊荣者一只手更是数得过来。萧烈，朕对你的好已经足够多了，你为何还要如此伤朕的心呢？谢陛下恩典，
还敢这么欺朕！来人，将这个欺君罔上、品行恶劣的奸贼砍了！遵旨。来人，将这个欺君罔上、品行恶劣的奸贼砍了！我看谁砍！还愣着干什么？别这个贱人的脑袋一并砍了！小烈，你还说跟他没有关系？陛下，您快看，北萧王庭的信物，金雕短刀，你是耶律家族的人。好啊，萧烈，你来给朕解释解释，为何你身边有耶律家族的女人？你不是不知道，他们与大千乃是死敌，人人得而诛之。朕原本以为你只是被美色冲昏了头，谁曾想，你竟猖獗败坏到此等程度，竟然在朕的眼皮子底下与耶律家族的女人苟且私通，当真是无耻之尤。其他人说的果然没错，你萧离忠勇仁义的外表下，藏着一颗令人发指的狼子野心。萧离忠勇仁义的外表下，藏着一颗令人发指的狼子野心。来人，这是先帝临终前给朕留下的绝笔血书，他让朕务必善待好你们萧氏一族，并履行与你的婚约。他还要朕时时刻刻记住你与朕名字上的2个字：猎杀。当年圣祖皇帝被他们北萧蛮子所俘虏，当着群臣和京城所有百姓的面，被他们蛮夷扒光了身子，视为猎伤之耻。现如今已勾结北萧蛮夷，数典忘祖，如何对得起先帝？如何对得起圣祖？倘若有朝一日你下了皇权，你萧烈又有何颜面对得起你萧家的列祖列宗？萧烈行得正，坐得端，上对得起天，下对得起地，我对得起圣祖，对得起先帝，对得起你云商陛下，更对得起我萧家的列祖列宗。疯了！朕看你是真的疯了呀！这世间怎会有你这般颠倒黑白、欺天灭祖的无耻之徒？颠倒黑白，欺天灭祖，没想到有一天这种话放到我萧烈的头上。你认还是不认？我问心无愧。问心无愧？为了一个敌营的女子，你竟然也能说得出这种话来？萧烈，朕可以再给你一次机会，如果你现在杀了他，再向朕负荆请罪，兴许朕可以让你重掌帅业。待到你平定北萧之日，朕会信守朕的诺言，与你成婚。大可不必，萧烈现在是一介草民，没有资格重掌兵权，更没有资格与你女帝陛下成婚。朕看你就是只知道一人的得失，你想让整个大秦的子民对你陪葬。萧烈，朕念在你以前有功的份上，只要你交出兵权，朕可饶你不死。萧烈，你还想跟朕闹到什么地步啊？这里地处偏僻，环境恶劣，陛下95之尊，不宜久留，请回吧。你这是在向朕下逐客令吗？萧烈，朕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倘若你收回刚才的话，杀了他，再跟朕回去，朕就当什么都没有听到。我说的都是内心话，断没有收回的可能，望陛下成全。很好，你真当朕离不开你了是吧？你且看着，没有你萧烈，朕照样可以平定北萧之乱。到那时，你最好不要哭着求朕。到那时，你最好不要哭着求朕。那我便提前祝贺陛下，收拾旧山河，做这前无古人的千秋伟业。若苍天垂怜，让我看到四海归一那天，我定当备30车烈酒，一路由北向南，敬告各位先辈和英烈，与他们共襄盛举。那你就睁大你的眼睛，看着吧。陛下，就这样放他走了，
无异于放虎归山啊！您看，萧烈现在跟那个北萧蛮子不清不楚的厮混在一起，万一日后有一天他真的投靠了北萧，我们大秦就完了呀！依丞相看，此事该当如何？陛下只需杀了他。既然你这么着急跟朕撇清关系，那朕便不再强求。只是有几件事，朕放心不下。陛下，请说。今日一别，倘若你投靠北萧，该当如何？萧烈生于大前，长于大前，断不会行此等万人不齿之事。只是轻飘飘的一句话，你让朕如何信？依陛下所言，草民当如何？只有死人，才不会对朕的大钱造成任何威胁。只有死人，才不会对朕的大钱造成任何威胁。大钱女帝，你为人也太过分了！萧烈为大钱出生入死这么多年，最后没有捞得半点好处也就罢了，你居然对他接二连三的起杀心！大钱有你这样的皇帝，当真是气数已尽。北萧蛮子，你有何资格在朕的面前叫嚣？如今朕的羽林军已将这10条村围堵得水泄不通，就算他耶律洪才亲自过来，也只有挨打的份儿。朕要是想杀你，也不过是动动手指头的事儿。如今你自身都难保，还妄想替这罪臣开脱，简直是滑天下之大稽。云裳，这是你我2人之事，不要伤及无辜。你要真以为我会造反，要杀要剐，我绝无怨言。也就是说，你为了这么一个无关紧要的女人，你宁愿死也不肯跟朕回去是吗？你我2人缘分已尽，该说的我都说尽了，请回吧。当胆则转，反受其乱啊！陛下，此乃天赐良机，这等一箭双雕的好机会，要是错过了，穷极一生恐怕都不会再遇到了。杀了他们2个，巩固你的地位。杀！杀！你们一个个的愣着干什么？杀了那2个人！陛下的旨意都不听，你们想抗旨是吗？万不可啊，陛下！萧将军有功于朝廷，更有功于江山社稷。陛下真的把他杀了，一旦传出去，整个大前必将陷入动荡。望陛下法外开恩，饶萧将军一命！求陛下法外开恩，饶萧将军一命！一个个都疯了吗？竟然替这个罪臣和这个北萧蛮子讲话！萧烈给了你们多少好处？竟然连陛下的命令都不听了吗？视若旁骛啊！报！启禀陛下，据前线来报，北萧王耶律洪才亲自带兵，正一个赶来，再有将近半个时辰，他们就该到了。谁走漏的消息？卑职不知。都安静！不过是一群北萧蛮子而已，便将你们吓成这副模样。都别忘了，现在外面可是有上万的羽林军驻守，就算是他耶律洪才亲自率兵前来，也未必能在镇这讨到任何好处。陛下说的是，有您在，耶律洪才来了也是自寻死路。有您在，耶律洪才来了也是自寻死路。他带了多少人过来？回陛下的话，不到2000。不到2000？废物！一群废物！不过才区区2000的北萧军，便给你们吓破了胆子，简直是丢了朕的颜面！陛下，那北萧军中随便拉一个出来，都是以一当十的存在，不可以常理度之啊！他们就算再厉害，难不成有2条命吗？可是够了！此次全当是朕御驾亲征，朕倒要看看那些让你们谈之色变的北萧军，究竟有没有3头6臂。你萧家军可以做到的事情，朕同样可以做到。没了你萧烈，对于朕来说简直无关痛痒。你且看着，朕先去诛杀了耶律洪才，再回来将你们治罪。陛下，哼，你果然还是舍不得朕，更舍不得那王位和兵权。怎么，后悔了？陛下，为何不见小铃铛？他最近可好？你竟然对一个婢子还这么操心！小铃铛自幼便与你我一起长大，在我心里
他从来就不是什么婢子。难怪大前的百姓都奉你为天降紫微星，似你这般假仁假义的伪君子模样，当真是让人恶心。陛下，小铃铛自幼便失去双亲，很是可怜。如果他做了什么让陛下不开心的事，还望陛下看在他尽心辅佐这么多年的份上，多做宽恕。萧烈在此替他谢过。你简直无药可救啊你！我还有一句话，你想说便说，但朕未必会听。陛下，这5年来，我与北萧军数次对决，北萧军无论是整体实力还是单兵作战能力，他们都不是寻常士兵能比的。陛下的羽林军虽然强势，但是面临他们还是很难以成功啊！臣奉劝陛下，不要冒险。带兵多年，曾经的锐气和胆量，终究还是被磨平了。当年那颗意气风发的天才将星，也终究是不复存在了。才区区2000的北萧军，便将你吓破了胆子。看来朕当年收回你的兵权，再革去你的官职，这些决定都是对的。萧烈言尽于此，望陛下珍重。你觉得他会听你的劝吗？但愿吧。大前女帝那么对你，你居然还……我不是为了他，我是不想看着这1万多将士白白送命。他们每个人的身后都有1个或者数个家庭，他们是无辜的，不该沦为牺牲品。你们中原有个词叫仁者无双，以前我一直不知道这词是什么意思，但今天我好像懂了。失去你这样一位仁者无双的将军，是整个大前的损失。希望那位女帝幡然悔悟的时候不要太迟。这段日子感谢关照。什么意思？你要走吗？云商已经知道这儿了，我不想受到太多关注，更不想他们因为我而受到连累。好，你多保重。告辞。陛下，这里是都城，内外都是我们的人，那些北萧蛮子不会再追来了。朕带去的羽林军还剩多少人？这……你们说，还剩多少人？陛下，说啊！就剩我们兄弟几个了，其余人等全部死在了北萧蛮夷手里。为什么？1万打2000，最后就只剩下了你们这几个人？为什么？这不可能，这没道理啊！陛下，耶律洪才所带领的2000北萧军，个个训练有素，我们不是他们的对手，辜负了陛下的厚望。难不成朕的羽林军在北萧蛮子面前，当真如此不堪一击？陛下，这5年来，我与北萧军数次对决，北萧军无论是整体实力还是单兵作战能力，他们都不是寻常士兵能比的。陛下的羽林军虽然强势，但是面临他们还是很难以成功啊！臣奉劝陛下不要冒险。难道真的是朕错了？陛下，这一切都要怪那萧烈。若不是他用激将法惹恼你，你又怎么会与那些未开化的北萧蛮子正面对上？臣以为……住口！若不是他用激将法惹恼你，你又怎么会与那些未开化的北萧蛮子正面对上？臣以为……住口！即便你没有和耶律洪才正面交过手，但你在战前为何不做到知己知彼？但凡你事先提起这一句，这当然会让朕的羽林军去白白送命啊！冤枉啊，陛下！耶律洪才带的那些人，跟臣在战场上遇到的根本就是天差地别。臣有天大的胆子，也不敢欺瞒陛下呀。也就是说，如果你先前遇到的是耶律洪才所带的军队，你会输得更惨，
败得更快，对吗？我什么我？按照北萧蛮子现在的破城速度，不出5日，他们便会兵临城下，形成合围之势。到那时，这就真成了亡国之君了。不会的，陛下，我军之所以接二连三的成溃败之势，定是有其中的缘由。朕倒是真想听听，有何缘由？都下去吧。是。现在可以说了吧？陛下，这一切的罪责，归根结底，都出在那萧烈身上。荒谬！自朕召他入宫以来，便卸了他的兵权，革了他的官职。这些日更是没有参与任何朝政与军事方面的部署。这顶帽子，你怎敢扣在他的头上？陛下，您可别忘了，咱们大前军队中有一支叫做萧家军的军队。近些年来，朝中有传闻说萧烈为了扩大自己的北萧军，几乎倾尽了朝中所有的资源，还克扣了其他军队中将士粮饷半数都不止。故此，他萧家军无论是军队规模还是军队素质，都远超其他军队。臣以前听闻这些传言，都只是当笑话，可现在来看，并非是空穴来风了。不仅如此，那萧家军上下个个都是骄纵狂妄，之前就是因为杨成不听军令，贸然轻敌，才使我军大败。岂有此理！萧烈，你竟骗朕这么多年！陛下，萧烈口口声声说退役，但他做的每一件事儿，皆是图谋不轨啊！即使萧家军将领都被革了职，贬为庶民，可萧烈的统治力依旧存在。只要萧烈揭竿而起，那些被他培养起来的萧家军，定会跟他一同造反。那依丞相看，该当如何？为今之计只有一个，那便是化整为零，将萧家军全部打散，一半让他们卷铺盖回家，另一半则安插到不同的军种。到那时，他们断了联系，没有办法做到意见统一。这样一来，既提升了各部军力，又能帮陛下扫除一大麻烦，可谓是一石二鸟。可这样做的话，朕不仅无端损失了一半的萧家军，仅凭那些所剩的军队兵马，也难成气候。陛下呀，都什么时候了，您还在考虑这些？若那罪臣萧烈有心召回旧部，带兵造反，您后悔可就来不及了。陛下，耶律洪才说破了天也只是个北萧蛮子，其威胁程度根本比不上萧烈的一半。若是在我朝与北萧作战之际，被萧烈那贼人钻了空子，那后果可不堪设想。红颜妹妹，你让为兄好找啊！放着好好的北萧公主你不当，偏要到这穷乡僻壤的山沟沟里。我听说你一直在救助此间大钱的难民，简直是丢尽我北萧王族的颜面。我想做什么是我的事情，跟你无关。我早就与你讲过，只要你肯与那土蕃王子联姻，我便第一时间将收走的兵权交还于你。这么简单的事情，为何你到现在都不肯答应呢？再跟你说一遍，我不愿意嫁给他。你，请你让开，我还有事要做。什么事儿？继续去给那些难民施粥吗？对。很遗憾，他们喝不了你的粥了。你什么意思？我把他们全都杀了。耶律洪才，这就是违抗我命令的下场。我给你3日时间，3日后我会派人接你回北萧。
看看你的手，让我看看。乱世下的人民，难道真的连草芥都不如吗？这仗不能再打，无论谁胜谁败，到头来苦终究是百姓。乔儿，我不愿回北萧。公主不想回，那咱就不回。你就不问问我想去哪？不管公主想去哪，乔儿都陪着你。大前女帝如此昏庸，真不知道你们为何要效忠于她。我等忠的是大前，北萧蛮夷，人人得以诛之。等你们活过今天，再去讲这些蠢话。你娘的！你！兄弟们，要看谁来了！给我兄弟偿命！将军！是。将军，没事吧？没事。将军，你们不是都被革职了吗？怎么又聚到这儿来了？自从女帝战败，1万御林军全军覆没之后，他就跟中了邪一样，又拿我们萧家军的兄弟们开刀，而且这一次，足足半数的萧家军全被那个娘们给解散了，剩下的也都被打散了，归到了其他军队当中。真不知道那娘们怎么想，10几万的大军说不要就不要。将军，即便是您再能给他攒家底儿，也会被他给败光的。我们实在是不甘心在此等局面下卸甲归田，所以我们组织了一支游军，一边跟北萧军作战，一边尝试召回那些被解散的萧家军兄弟。所以，我们组织了一支游军，一边跟北萧军作战，一边尝试着召回萧家军的兄弟。也是无奈之举。这云商，近小人，远贤臣，他被灭国是应该的。我们只是不忍心看到大前的子民再一次倒在异族的铁蹄之下。请将军出山，重整旧部，平定战乱。请将军出山，重整旧部，平定战乱。报，从昨夜到现在，北萧军又接连破了4场，现已直逼盛京。北萧王耶律洪才更是扬言要灭了大前。齐安，你不是说将萧家军化整为零，并安插在不同的队伍里，就能提高整个大前所有军队的整体作战能力吗？陛下，臣也不知道到底是怎么回事。就知道，他们北萧大军马上就要打入盛京了，朕的衣服马上就要被那些蛮夷扒光了。你一句轻飘飘的不知道，就想把时间糊弄过去吗？诸位爱卿，你们可有良策，帮朕退敌？一帮废物，养兵千日，用兵一时，国难当头，一个个的竟然都当起了缩头乌龟。这怎么就养了你们这帮寡廉鲜耻、懦弱无能之辈？陛下，非我朝不良将，只是被你一个个都给逼走了。七王爷，此话怎讲？我朝最闪耀的将星萧烈，被你苦苦相逼之后退隐归田，而那些对他说情的人，都是我朝公共之臣。可到最后，他们的下场一个比一个惨。试想这样的环境，哪一个敢接这个帅印？又有哪一个敢当此大任呢？七王爷的意思是，朕做错了。臣不敢，臣只是提醒陛下，身边有奸佞作祟。奸佞？七王爷所说，莫不是齐安？陛下圣明，此贼行径卑劣，中饱私囊，诱惑圣上，
不仅设计害了萧烈将军，让他远离朝堂，而且使我军损兵折将，若不铲除，必定后患无穷。陛下，云慎是在妖言惑众，您千万不要信他的鬼话。如果臣没猜错的话，他应该跟那个罪臣萧烈尚未断绝联系，如今趁此乱局，想要借您的手除掉我，以此来窃取您的江山社稷。小兔崽子，我知道你会反咬一口。陛下，当你18道金牌将萧将军召回之日，我就一直暗地里在调查齐安陷害忠良的证据。事到如今，收获颇丰，陛下可愿一观？陛下可愿一观？陛下，这老家伙疯了，您千万不要信他。齐王爷有什么证据，尽管拿出来。规矩，都进来吧。你们是？陛下，当时我等也在现场，齐大人所言句句属实。是啊，陛下，当时萧烈不由分说，便将所有火器全部撒在齐大人头上，我们拦都拦不住啊！朕记得你们，是你们替齐安作证，声称萧夫人乃是自杀。陛下，萧夫人她是被齐大人活活打死的。你说什么？你说什么？陛下，我们兄弟二人并非存心欺瞒陛下，只是受到了齐大人的威胁，求陛下开恩，饶我们兄弟二人一命。你们可知齐军会有什么后果？萧夫人的死究竟怎么回事？给朕如实招来。齐大人严刑逼供，让他说出萧将军谋反的证据，可萧夫人又怎会陷害自己的孩子？可怜的萧夫人就这么被打死了。齐安，陛下，千万不要听这两人的胡话，他们一定是被云慎和萧烈收买了，故意来陷害我的。刚才我兄弟二人所说的话，如有半点作假，甘愿受五马分尸之刑。陛下，您千万不要相信他们。老东西，萧烈到底给了你多少好处，让你不惜一切代价也要扳倒我？还在死鸭子嘴硬。陛下，这是我大前军中各位将军的联名奏折，他们之前被齐安捏住把柄，在威逼利诱之下，对萧将军以及萧家军泼脏水。好在他们都是军中出身，在此大战再起，他们不愿再做缩头乌龟，所以托老臣联名上告，为的就是揭露齐安奸相的罪名。齐安，你骗得真好惨啊！齐安，你骗得真好惨啊！陛下，您听朕解释。你还有什么好解释的？你所犯的罪证，他们一一都给你罗列在这儿了。坑害萧烈，分裂萧家军，接连害死杨成和萧夫人，私自向北萧割让土地，图自己国家的城池。你还私自利用战乱，你杀良冒功。齐安啊齐安，你竟然背着朕，你干了这么多丧尽天良的事！陛下，你要相信我。萧烈哥哥，是少儿错了，难怪你一夜白头，少儿对不起你。该死的东西！陛下，你要干什么？干什么？若不是你恶意挑唆，朕与萧烈哥哥之间又怎么会分道扬镳？朕的大钱，还有治下的黎民百姓，又怎么会到今日这般田地？今日朕就要杀了你这个畜生！杀呀！你觉得是我挑唆了你们感情，对吗？那你有没有想过，从一开始你便对萧烈起了疑心？如果说我仅仅是对你耳边吹了几句风，就让你迫不及待地下18道金牌召他回朝，这么说，连3岁小孩都不会信吧？别忘了，从萧烈回朝到你逼他交出军权和帅印，再到他当着众人的面遭受猎伤之耻，在大理寺不顾一切地放他的血，他身受重伤还要搬离萧王府，这桩桩件件都是你与地云商，而不是我齐安干的。给朕闭嘴！怎么都想起来了，还不愿承认？那话都说到这份上了，
我替你好好回忆一下，当初萧烈回朝被你送进大理寺，我知道你会去看他，所以我先你一步去了他那儿。我对着他故意说了很多刺激的话，让他对我动了手。后面的事你也知道了，我的目的达到了。你把所有的怒火都发泄在了萧烈身上，萧烈可真可怜啊！辛辛苦苦为你大前皇室打仗10多年，回朝之际没有接风宴，反而被折磨成那个德行。御医赵无忌也是被我收买的，他只用一句话就让你在他重伤的情况下放他的血，整整8万啊！真是蠢得可怜。还有他萧家的祠堂，他列祖列宗的牌位也是我派人烧的。还有，够了，别说了！怎么，这就听不下去了？我真想才说一半呢。你口口声声说爱着萧烈，但你做的每一件事儿都像一把刀子插进了他的心脏，这就是你女帝口中的爱吗？真是让人笑掉大牙！这样杀了你！跳！北将军，耶律洪才的北萧军已经攻进盛京城，现在直奔皇宫。区区1个月的时间，就让这帮蛮子攻入盛京，这些大将都干什么吃的？将军，这段时间咱们已经将萧家军旧部召回了9成之多，足足10万人，我们要如何打算？将失去的土地一寸一寸夺回来。传令下去，萧家众将随我入城，与北萧蛮子决一死战。是，下手！这样杀了你！杀呀！你杀了我也于事无补了。萧烈不会再原谅你，他也不会替你来收拾这些烂摊子。如果当时你没有颁18道金牌召他回京，北萧王室现在恐怕已经被他消灭了。你云商也能完成大一统的千秋霸业，可惜了，就这么被你玩没了。可惜了，就这么被你玩没了。现在北萧军或许已经攻到盛京了，以他们的性格，让你云商、猎商、游街那都只是开胃小菜。以你的姿色，势必会成为耶律一族所有男人的玩物。哎，你们说，耶律一族玩腻之后，会不会把他送到军营，当做军妓呀？我找这么这个人啊，那就惨了，一天起码要接待100多个北萧蛮子吧，也不知道咱们女帝的身子骨受不受得了。大胆，竟敢当着群臣的面亵渎我大前皇帝！一边去吧你！什么时候了，还在为这个昏庸无能的昏君说话？你看看你的这些同僚们，一个个事不关己的，只管看戏。别忘了6王爷怎么死的，这就是忠于他的下场。报！报！启禀陛下，耶律洪才率北萧大军已冲破了盛京的城门，如今正直奔皇宫而来。冲破城门了！这也太快了！盛京的少佐军竟招什么来杀呀？哎，大人，我们该逃命了！当然是，收拾东西逃命了。难道要和这个昏君一起陪葬吗？别走啊！回来呀！都回来呀！别走！别走！云商，你的死期到了。陛下，走了，都走了。萧烈哥哥，珊儿好后悔，后悔没有听你的话，断送了大前将士。这大前的皇宫内院果真是够气派啊！大前女帝，我们终于见面了。大前女帝，我们终于见面了。您终于来了，微臣拜见大。起来吧。好你个畜生，竟敢得个北萧蛮子！琪儿，原来你们早就串通好了是吧？现在知道，未免也太晚了点吧？早在我高中举人之际，大汗便赏识了我。他让我在你身边，一是为了打探大前内部情报，二是为了牵制萧烈和他的萧家军。我本以为这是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毕竟没有哪个皇帝宁可放弃大一统的机会，也要砍掉左膀右臂。可没想到事情竟会如此顺利。
这世上竟有你云裳这般愚蠢至极的皇帝，竟有你云裳这般愚蠢至极的皇帝，一个叛匪，不知廉耻！如此说来，我倒是要好生的感谢一下你的云裳陛下。来人，拿掉他的方天戟，卸掉他的血冤甲，上枷锁镣铐，送往大理寺受审。刚好打了这么久，本王也累了，想找个地方好好的睡一觉。我看你这金銮殿就很合适啊。天哪，说起来，这女人我也算是见识过无数了，但还真就不知道这女帝是什么滋味。这个畜生！大王，关于这事儿，尽可放心，我们这位大齐的女帝啊，无论是身材还是样貌，都是人间上品，保管你3天3夜下不了床。哦，是吗？那本王倒是要好好尝试一下啊！那本王倒是要好生的尝试一下啊！云裳女帝果然好胆识啊！此等卖主求荣之辈，我早就想杀了他。今天他能死在你的手里，也算是本王送你的见面礼吧。陛下，哼，北校蛮子，竟让我大前皇帝该当何罪？此书，老人家，您倒是很有胆识呢。哼，休要往前走，道见无厌，我让你们做剑下之鬼。其实，陛下，你放心，有老臣在，我不会让他动一分一毫。看在你一片忠义的份上，现在滚，我可以不杀你。呸！北校蛮子，少在我面前装腔作势，要想动我陛下。七叔，七叔，七叔。是珊儿错了，七叔。既然你这么急着去投胎，那本王就如你所愿。大前女帝，你还有何话要讲？最后一次享受坐在龙椅上的滋味吗？啊？有趣！延续了数百年的大钱，最终竟毁在朕的手里。珊儿已经无言，在局面间列祖列宗。没想到吧？操纵龙椅上扶手的机关，可以使整个金銮殿着火。不出片刻，整个大殿将会被大火吞噬。这是只有历代大前皇帝才知道的秘密，为的就是有朝一日兵临城下，玉石俱焚，不会再出现当年圣祖烈伤的耻辱。只是没想到有一天，朕会用上。北校蛮子，朕在地府等你们！北校蛮子，朕在地府等你们！臭娘们！住手！龙烈，小烈哥哥，住手！小烈哥哥，你不要过来！小烈哥哥，其实你我无缘，来生我们带走我。住手！大钱交给你了！哇！陛下，你不要救下小铃铛！小铃铛，小铃铛，你怎么会？小铃铛自幼被你所救，从小跟你一块长大。要是没有你，小铃铛早就死了。如今国已复工，家不是家，小铃铛不要做俘虏，也不愿意苟活。陛下，你要做什么？没有，小铃铛都陪你。对不起，对不起，是我错了，是我负了你，是我负了小烈哥哥，负了列祖列宗，更负了整个大钱。我错了。
不要！不要！爱是伤，恨是伤，多坚强悲欢。真的是忘，无需责骂，就了无牵挂。爱是他。萧家庄家，出发！